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面包。今天吃的是自己做了3只焖锅，配米饭。还有这个是看那个芊芊的视频被种草的燃茶白桃乌龙。哇，这个一打开来就好浓的一股桃子味啊！果然很好喝，有股淡淡的甜味，桃子味超浓。它就是属于第一口下去的时候，你并不会觉得它很甜，但是你收口的时候又会有一种回甘，有种它乌龙茶本身的甜味和桃子的甜味在一起。好啦，那我就开始吃啦。土豆，好吃。哇，好嫩好嫩的龙利鱼，这个汤汁拌饭太好吃了。鸡翅，红薯，这边底下有一点红色的是红薯。我以前就觉得红薯它是甜的嘛，然后我第一次在3只焖锅里面吃到以后，我就爱上了。有时候真的觉得甜咸搭配很好吃。
我好像应该，我是不是应该把虾给扒了，扒了再放进去的？等我一下哦。虾仁拌饭，感觉饭要不够了，我再去盛一点过来。你感觉这样子吃米饭，我可以吃好多。全倒进来了，嘿嘿。虽然这样有点看不出什么是什么，但是就很好吃。
啊，满足。好啦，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下期见了，拜拜。